来大家好，今天为您带来的歌曲《当地的心声》。音乐的声，我着迷惘的身影，伴随着阮的心声。你知影有你好的心情，也不免当成阮的命。孤单的人孤单行，孤单的话谁人听？是无是无打死着我如此的不想，脚步声，现在他一路变变变，车来路就伤心不平平。再来听这条歌呢，是民国八十年写的歌。阮台东吼第一次南回铁路通车啦，啊，我都真感动，我都写一条歌啊，送给阮台东啊，要听无？来去台东，好不好？谢谢，感谢鼓励。各位旅客，往台东的火车要开了，还没有上车的旅客，请准备上车。谢谢你，哇，yeah.
讲刚刚耳朵，谢谢啦，真的，看到你们好开心、哦，真的，谢谢沈哥来，还有我们 Made in 台东的嘛来啊 ，Made in 台东，哎，像咱沈哥就爱台族人啊，啊，你敢要来过咱家非常水的虎头山？哦，虎头山我是下集的第一摆，下集的第，古早，哎，不是，不是古早。较早啦，较早嘛，咱来过来过一摆，因为我咧停车场吼，我感觉咧面色啊面色，啊，大家拢安尼做，去当中咧家己晒哦，家己晒要擘过时阵，啥物晒？啥物晒？家己晒，啊，家己，家己晒车啦，家己晒车，不是家己晒，啥物家己晒？哦，家己晒车，我惊啦，家己晒哦，家己晒车，哎，我来家停过的地方，我感觉到台语有这么差吗？没有啦，台语很好。真正爱甲沈哥介绍，因为咱这虎头山这个所在，伊是全林友善步道，你一家大小拢足适合来家爬山的。哎，不错，沈哥 ，Yes。这个雅婷哦，要进入我们的车轮战，有，所以很特别，今天还可以来啊。听说要在家里背歌词，对不对？对呀、啊，真的，因为我现在进车轮战都要准备五首歌，然后我光是连那个金冷三喜我都有问题。金冷三喜，金冷三喜，你大概你报歌名是怎么讲？他一条啊，而且他今天其实。我们说要来明伦三圣宫啊，雅婷也说她也要来，因为她有听过这里的关公。对，我在3-4年前的时候我就有听过他的关公会胡子会一直长一直长，所以我想说有这个机会让我来表演，我一定要来看。所以我到的时候，我就有先跟恩主公说，祈求保佑我们一切都平安，也希望可以保佑我顺利闯关。太好了。